大家好啊，今天啊，咱们给大家说一说程派八卦掌体系之中老八掌里面的第七掌，它的名字叫外开掌。外开掌呢，是从上一个掌法阴阳鱼掌演化过来的。它的特点呢，是从来不跟对方啊正面交锋，利用身形和步法呢，从旁门侧攻，然后给对方造成伤害。下面呢，我就给大家来演示一下。下面啊，我给大家详细的说一下咱们这个外开掌。首先呢，外开掌啊，它是建立在上一个掌法，咱们这个阴阳鱼掌，在这个基础上演化而来。这个动作呢，是阴阳鱼掌最后的定式。那我们的外开掌就要在这个基础之上，沿着这个结构和重心，通过惯性来变式。首先，借助惯性扣步，然后推前掌，手脚呢要同步，扣步的同时，掌向前推。沿着我们的这个脊柱这个中线把自己身体推回来，同时后手向前掖掌，后脚呢向前掰步，在这个基础之上，沿着脊柱掰就是掰，扣就是扣，八卦掌的步法和重心必须清晰。在这个基础之上，手和脚在远端有一个虚拟的延长线，借助这个惯性，沿着咱们这个轴心把自己带过来，手脚要求同步，双手呢向外画弧线，最后回到咱们这个圈心。这里边有一个细节，就是八卦掌的手永远跟咱们这个中线，这是在同一条中线上的，千万不要做成手在自己身体边缘就成了这样，这样的话咱们这个抱架就散了。我重新再做一遍，从最后定式开始，然后掰步扣步，最后外开掌，这个就是程派八卦掌之中的外开掌。这个外开掌啊，有一些细节呢，看似不起眼，但是非常重要。咱们从起式的开始，从这个阴阳鱼掌定式开始换。有的人啊，在倒换重心的时候，这个重心呢，这容易到前脚上来了，这个呀、是非常严重的错误。当你重心在前脚的时候，你掰步换式，你这脚太实了，你是换不动的。如果你强行换式的话，容易造成碾地。这个呢，在八卦掌里边叫碾根拔战，这个对你身体的伤害非常大，时间久了之后，你的膝盖就会淤血，这点需要特别注意。咱们从这儿换式过来，另外呢是前后两手力相通，所有的节奏一定要统一，这样的话呢，你的劲儿才能整。最后这一点啊，也是最重要的，咱们在最后定式有一个发力的动作，很多人呢一练成发力啊，到这边蓄力，啪长了一下个，他以为这样能发上力。其实呢，这是犯了一个八卦掌的忌讳，刚才叫碾根，就是这个碾地，这个叫拔战，你的重心啊上下有起伏了，这样你不但发不上力，而且呢你还容易倒，这个一定要注意。外开掌呢，咱们不但可以结合上一个掌法一起练，同时啊它还可以自己单独操练。首先这是外开掌的定式，外开掌啊比较特殊，它在单操的时候啊，根据我们这个步法，它扣步呢是扣的是咱们这个内圈脚，而不是咱们这个外圈脚。从这边开始起势扣步，手呢继续做一个延长线，然后从这边掰步换式，扣步掰步换式，扣步换式，这个呢就是外开掌的单独操练。下面呢我们来说一下外开掌在实战当中呢它是怎样一个应用思路。外开掌呢，它跟咱们之前提到的一个招式妈美手，他们的关系啊非常密切。我现在就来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当对方向我攻击的时候，我避开了对方的攻击，这个时候呢对方已经失去平衡了，而且呢我已经闪开了对方的这个正面攻击这个路线，这个时候我就可以用妈美手来给对方造成伤害了。这个呢是其中一种应用方式。还有一种是在对方再向我攻击的时候，对方力量很大，我让出去之后对方还有反应，这个时候如果呢我还想用这八脉手怎么办，我可以破坏对方的这个重心平衡，我去跪对方的下盘，这个时候呢对方呢他同样也失去这个平衡了，这个时候我再给对方火上浇油，我再挤对方一把，这个时候我就可以再次应用八脉手。然后呢还有一个方式啊，就是当对方的力量还有惯性特别大，
我这个时候给我造成我自己本身的位移了，这个时候怎么办？我以自己咱们这个脊椎啊为中心，同时我用肩膀去挤压对方这个前手这个大臂关节，给对方造成反关节，让对方失去平衡。我呢沿着这个重心去挤对方这个身架结构，这个时候对方为了保持平衡，他肯定要与我纠缠在一块，这个时候这个外开掌就可以反妈美手。刚才呢就是外开掌和妈美手相结合的应用方式，通过二者相结合呢就形成了三连妈美手。